好像是一个刚装潢好、非常新、条件非常好的案子。一进场之后，发现说状况百出。大家好，我是 Doris。现在呢，我在三重的一个案场。那它的格局呢是3房2厅，然后有2个卫浴。那今天我们要做的工程呢是水电的工程。其实这间蛮特别的。当初我们的业务接到这个案子的时候，他就看照片，觉得说，好像是一个刚装潢好、非常新、条件非常好的案子。我们设计师一进场之后，发现说状况百出。之前可能是投资客有来翻新过，但是他们没有考量到未来租客他们实际的需求，他们可能只想说比较好脱手，看起来比较美观，所以很多基础的工程都没有设置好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处理这些问题。首先，这是他原本预计的一个小厨房的区域，然后像这边就有流水，但是比较特别，可以看到说怎么会有这个 Blade， 用于保护电路的安全装置。看，这是它原本的电箱，是属于比较小型的那种。可是这个空间它其实是3房2厅，所以预计会装4台冷气、洗脱烘、下嵌式的电磁炉，等于就是说它其实 Blade 已经不够用，所以这边就是未来下嵌式电磁炉会放的地方。然后我们这边帮它新增一个 Blade， 然后这边拉的就是220的电。其实这个位置比较有明火，其实都算蛮安全的。如果跳电或什么的，这样子比较好方便开关。除此之外，这个地方我们有帮它新增了一个出水，因为这里也会是未来要放洗脱烘留给它的220的电。为什么洗脱烘要放在这？这个空间它虽然蛮大，但它没有后阳台。前一个装潢的人也没有留洗衣机应该要放的位置，他留的位置超级奇怪，大家去看。怎么突然喷水啦？师傅喷水了！那时候我们设计师就一直在找放洗衣机的位置，因为你放洗衣机你要有电，然后你要有净水，你要有排水，其他2样都还算好处理，但是我们就一直在说排水到底在哪里。后来就找到一个疑似排水的地方，超级奇怪的。这里我们现在已经把它封起来了，可能他原本预计是想要坐在走廊的尽头，然后排水的话就要从这边过去，但实际上这样子超级难使用，所以后来我们才会选择说在厨房那边再多做了一个排水的地方，让洗脱烘去走。然后那这个位置我们打算放什么呢？就是会放30加仑的除热式的热水器。为了要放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做了一些工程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就是电的部分，原本我们预计从别的地方拉一个220过来，后来发现说我们可以用里面的线路去做更换。这一条呢就是接到热水器本身外拉式的电线。为什么这个案场会选择使用除热式的热水器呢？原因有2个。第一个呢，除热型跟顺热型的功效其实差不多，用电量其实也都差不多，但是顺热型的热水器它需要装在就是离浴室比较近的地方，可是还有2个浴室。如果今天我们选择顺热型的话，我们可能就是一间浴室各装1台，拉电可能要拉2台，安装费也是要2倍，所以在这个环境之下，装除热型的热水器是比较省钱的。第二点是我们这一间浴室其实比较小，如果今天我又再装一个顺热型热水器在上面的话，其实基本上那个空间会看起来更压迫，所以我们才会选择就是放热水器在这边。基础的水电工程应该今天就会结束，那下一个我们的工程呢就会是厨具工程，还有一些洗脱烘的进场。那我们就下次见。那我们现在厨具工程已经完成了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一次做的配置。那像这一台排油烟机，它其实是比较便宜的款式。那像这种便宜的机种啊，它的排烟效果其实就比较有限，所以我们会建议说，它离台面的高度要尽量掌握在65公分到70公分。那像这一次呢，我们就是安排70公分。像我这样子160公分的女生，在使用上也比较不会有压迫感。这一次还有一个比较特别，就是我们烤玻的空程，因为它的墙壁上还有一个壁面龙头，所以在规划玻璃的时候就蛮烦恼的，因为想说如果要配合这个又要配合这个，那这样子玻璃是不是切割的工法会让整体不美观？最后解决的方法就是我们请水电师傅帮我们的壁面水龙头先拆掉，然后整体安装完玻璃之后再装回去，让这边有一个比较简洁的视觉效果。但是像这边，其实如果你今天比较高纲的话，也是可以请玻璃师傅帮你挖一个这样子的孔，但相对来讲它的切割的费
费用就会比较高。最后呢，我们就是折中，就是用比较少的片数，所以它的线条也没有到非常的多，整体的费用就比较便宜。那我们来看我们的橱柜，未来这边是一个出租空间嘛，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最常用的厨具配置是什么。首先第一个可以看到就是说它是一个不锈钢的台面，不锈钢的费用会比较低，再来就是它的耐用程度比较高，因为如果选择人造石的话，会有一些保养的问题，因为它怕热，然后怕刮，那你可能退租之后就要再做一些后续的保养，那就是一个额外的费用，所以我们这边就选择了一个不锈钢的台面。再来橱柜的柜体本身，我们就是使用木芯板，木芯板相对来讲也是稍贵一点点的材质，但是它在后续的维护啊，还是使用上的年限，相对其他材质就比较高一点。通常我们自己的房源，我们都是使用木芯板的柜体。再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们在规划的时候遇到一个小难题，这边有一个转角的机灵空间，因为我们要做这样子一字形的橱柜嘛，下面我们有想要做一个开门的抽屉。如果今天我们把柜体做到满的话，它的这扇门是完全没办法打开的，所以我们这边有偷留了一些深度，让这个门还是可以打开。像这种出租房啊，我们就是没有再多做一些拉篮或是一些五金配件，都是最简单的层板。旁边呢就是我们的洗脱烘，当初有跟大家分享说，我们这边是有拉了一个排水，出水就是沿用之前壁面水龙头的排水呢，我们就是走这个橱柜的踢脚板过去。那其实这样子看的时候，也不会说有管线外漏的问题。那当初在规划的时候呢，我们洗脱烘和厨具中间就其实有预留了60公分到70公分的一个宽度，这样子我们在使用这个水槽的时候才不会觉得非常的拥挤。平面图画的时候啊，我们是建议说屋主在这个地方看要不要配一个小冰箱，但是整个家庭式的空间其实有3个房间，一个小冰箱真的是非常不够用。最后我们还是建议屋主买个中大冰，我觉得就是保留了走道的流畅，又离厨房比较近，也比较好拿取。上次呢在安装热水器的时候，师傅有缺一个工具，所以没有安装好，现在就是已经安装完成了，水管也都接好了，甚至就是我们连这个遮蔽帘的部分也 OK 了。今天来测试一下我们安装好的成果，有马上就有热水。现在我们来到另外浴室看一下热水器的效果。OK， 有热水了。这个浴室也比较远嘛，但是其实等待的时间也大概30秒，不会等到非常的久，所以就是热水器 OK。以上基础工程大致上都已经完成了，只剩下家具进场之后就可以出租。我们当初接手这个房源的时候，觉得它状况非常好，但实际来了之后状况百出。因为像这个房子它没有天然瓦斯，然后也没有热水器，然后2个浴室又离得非常非常远。最后我们就使用储热式的热水器去解决这个问题。然后这个房源它本身没有阳台，所以它的洗脱烘只能配置在厨房这个位置。所以当初在厨房的动线安排就思考了非常的久。最后一个问题呢是这个房源本身没有天然瓦斯，但是它的电箱又太小了，所以我们只能额外接一个 Blade 到这边，才能使用我们的台面式电磁炉。以上这些问题呢，跟大家分享我们的解决方法，然后提供给大家做参考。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啦，拜拜。